吃那，你来，你看咋的了，老婆？你说你嫂子哈，天天出去买肉吃去，你说那得花多少钱呢？真败家！哎呀，老婆，那不是你儿媳妇吗？这一大早上就出去了，一上午没着家，咱也不知道她干啥去了。这话你当我面说说得了啊！你别让我嫂子知道了，再跟我哥犯忌讳。妈，俺家我还又回来了。老公，你干啥呢？没事，快我来雨了，我晒晒秧秧。这能整？大一天你晒什么秧？咱妈呢？搁屋呢，我做饭呢。你俩干啥呢，妈？我跟你小姑正夸你呢，要不说你嫂子这个人呐，那真的没得说，对我好，对你也好，是不是？哎，那对我那叫一个上心呐，真的，我打着灯笼找了这么个儿媳妇儿。今天用我媳妇上山采的真蘑，然后我要整点酸菜，咱包个双层双色的大包子。现在就开做，咱先把肉馅调了，来点十字香，来点鸡精、味精、盐、蚝油、酱油、老抽、香油，浇点热油，激发一下葱姜的香味儿。咱给这蘑菇焯好水，剁吧剁吧。给剁好蘑菇搂盆里，别剁太碎啊，剁太碎不好吃了。再放点剁好的尖椒末提味儿，给咱之前调好的肉馅倒里，剁好的酸菜放到肉馅里开爆。今天咱们包双色大包子，一个是用菠菜汁发的面，一个是用火龙果汁发的面。咱们现在开始和面，给这面多揉一会儿，把里边的气体都给它排出去。黄色野猫，只有它知道。咱先擀好一个面皮儿，给它对折，再对折，然后拿小剪子把中间这块给它绞起，看有窟窿眼儿，然后再拿另外一个颜色擀好的面皮儿，给它上下都给它捏严实。咱先包一个真蘑尖椒肉的，这面包好了，然后咱把这皮儿再翻过来，上面这层啊，咱再包一个酸菜肉。双色包子这就包好了。老婆，你是会当婆婆的啊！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帮你哥干活去。这里有些声音，黄色野猫在独自玩耍。Oh my god, don't let me alone. 下锅开蒸25分钟。 My friend, don't let me alone. 接锅吧。来吧，大伙儿，双层大包子，圆子蘸酱菜，我还做个烧酒皮蛋，快，大伙儿尝尝。这大包子多带劲！哎呀，妈，我俩馅儿吃真是自己包就香啊！老香了。看着没？哎，看多好！这啥馅儿的？真蘑肉尖椒。都闻着香味儿。啊，这真蘑肉里头放尖椒，老清亮了。哎呀，这双层大包像朵花似的呢。嘿嘿，快尝尝。这小味儿，我乐吃。你尝这烧焦皮蛋，太香了，我这包子。这小味儿我也乐吃啊。哎呀哥，我头回吃这彩色的双层包子呢。哎呀，你哥手巧。尝行了行了，手真巧，而且味儿好啊。一口咬俩馅儿。妈，你说今天可来气。咋了？咋的了？生气了？你说我闺蜜和老婆婆，你说表面就是可好了，到背地里老说她坏话，净讲究她不干活。这怎么还当面一套背后一套啊？这一套一套的卖被套的呀？不咋的，他们都羡慕有个好婆婆。妈，今天我闺蜜还夸你来着呢。哎呀，这都是妈应该做的。吃饭的时候别笑，灌风。儿媳妇你切记，妈不是那样的人，
妈有事儿呢都当面说。儿媳妇儿你好，你就是好，妈是发自肺腑的。有这么好的婆婆，我真是太幸福了。屏幕帮我怼咕怼咕。